欢迎来到我们的天下文章节目。今天我们有几个热点新闻要和大家分享，让我们轻松一下，看看这些事件背后的故事。首先，苹果公司最近在中国市场接连降价，这可不是普通的促销活动，而是反映出它在面对本土品牌竞争和消费降级的挑战。iPhone 16系列和其他产品的降价幅度最高达到500元，这样的策略引发了不少消费者的热议。不过，数码博主指出，这样的降价似乎对年轻消费者的吸引力有限，反而更多吸引了中年果粉。看来苹果在中国的市场地位还是面临着不小的考验啊。接下来，我们来聊聊中国政府最近启动的一项全国行动计划，旨在应对日益增长的老年痴呆症病例。随着人口老龄化的加速，痴呆症已成为一个不容忽视的社会问题。这次行动计划将涉及7项关键任务，包括提高痴呆症的筛查和早期干预能力，还有提升照护服务的供应。这不仅是对老年人健康的关注，也是对整个社会福祉的重视。最后，我们也不能忽视中国在反腐败方面的努力。习近平在中共中央纪委会议上强调，腐败是中共面临的最大威胁。他提到，反腐工作仍在进行中，并且需要持续打击高层的贪腐行为。这不仅是政治上的一场斗争，更是对整个社会信任的重建。面对这样的挑战，中国的未来究竟会如何发展，值得我们持续关注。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iPhone 16在中国市场接连降价，苹果在华面临消费降级、国产品牌竞争的挑战。美国之音中文网，苹果公司1月4日至7日在中国市场推出促销活动，包括 iPhone 16、Mac 等全线产品降价。这是苹果新机发布仅2个月内的第2次降价，折射出其在中国市场面临的巨大竞争压力。尽管此次促销被部分数码博主解读为苹果对中国市场的重视和诚意，但分析指出，在当前消费降级的经济环境下，降价幅度有限，且新品缺乏吸引力，很难真正提振销售。苹果中国官网启动叱咤福利新年促销，苹果全线产品包含 iPhone、Mac、iPad 和 Apple Watch 等皆有降价优惠。其中9月刚刚上市的 iPhone 16系列最高优惠人民币500元 ，Mac 产品折价800元，降价力度最大。去年双11期间 ，iPhone 16在开售仅1个月后，便首次通过官方渠道降价，3个月内连续2次降价，显得格外罕见。据南方都市报1月2日报道，苹果的连续降价策略与中国市场销量持续下滑密切相关。根据 Canalys 数据，2024年第3季度，苹果在中国智能手机市场的份额仅为 14%， 排名落后于华为、荣耀和小米。然而，在价格$600约人民币4350元以上的高端市场，苹果仍以 52% 的份额领先，但同比下滑了 5%， 而华为则增长了 34%， 份额达到 33%。消费者反馈降价诚意不足。位于广州的小红书数码博主苦瓜接受美国之音采访时指出，此次苹果官方降价吸引的更多是线下用户，尤其是40至50岁年龄层的果粉。相比之下，线上渠道或经销商的降价已超过苹果官方的促销力度，官方降价幅度无法吸引年轻群体或降价敏感用户，但会被消费者视为苹果向中国市场让利或更加看重我们的表现。苦瓜说，诚意没有很大，但是它也是一种诚意的表现，也是应对市场竞争做出了一些变化。在 iPhone 16刚发布的时候，国行和外版它在硬件和软件方面的区别，我们对于这个东西是不满的，它的降价其实是一种为了抵消这种不满，挽回一些口碑。苦瓜表示，除了罕见降价，近年也一改过去鲜少与中国区数码博主和具影响力的媒体互动，在新品发布会邀请科技达人线下体验，苹果 CEO 蒂姆库克 Tim Cook 甚至多次到访中国，都体现中国市场对苹果占据重要地位。苹果2024年10月31日公布的2024财年第4季度业绩数据显示，截至9月28日，苹果大中华区营收连续5个季度下滑，收入150.33亿美元，与去年同期相比下降了 0.34%， 上一季度的同比降幅为 6.5%。事实上，苹果降价在中国引发热议，舆论反应褒贬不一。苹果官网突然降价话题登上微博热搜榜首，阅读量破2亿。北京的数码博主燕山派发文，苹果在中国市场是真感受到危险和压力了。现在国产手机做得越来越好 ，iPhone 越来越多的用户转移到安卓、鸿蒙，需要通过一波降价来换取销量和市占率。山东数码博主马振豪批评，该买的也买了，而且也都从更优惠的渠道买了，就官方这个降价幅度，对咱们来讲就是隔靴搔痒。河南互联网科技博主名人张辽回应，
2次降价说明以后都是常态了，预算不充足的人就等着年底再入手，便宜快$2000购买一个空调了。中国市场的挑战，在台北的台湾经济研究院资深分析师邱夏芳表示，以往苹果不曾出现短期内连续降价，此次不寻常的策略显示，苹果在中国市场的拓展正面临巨大考验，关键其因素有2：一是受中国品牌华为排挤，其2则是 Apple Intelligence 没办法落地中国，导致2024中国智能手机市场缓步复苏时，苹果出货量同比仍微幅下滑。邱夏芳告诉美国之音，苹果在中国市场销售确实面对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考验，透过降价的策略吸引一些消费者回笼。很多中国的国产品牌可能更具价格的一个优势，所以是不是能够让中国市场销售回温，我觉得还是有蛮多问号。邱夏芳表示，在贸易战与科技战的地缘政治氛围下，中国将持续扶持国产品牌，提供补助政策或政府机关禁用苹果产品等，都是苹果在中国市场发展的阻碍。再加上中国经济景气下滑，较难刺激高价手机的内需消费。另一方面，智能手机市场进入高原期，长期缺乏成长动能 ，iPhone 目前也面临产品发展瓶颈，功能和规格没有突出的升级，目前尚无明确策略能在中国市场回温。邱夏芳也强调，苹果近年扩充产品线，从1年1机到1年3支新品，以及推出对标中国品牌手机价位的平价 iPhone SE， 都能看出苹果试图在中国市场冲刺出货量。然而，苹果跟中国品牌打价格战，不仅难度高，也与品牌属性有冲突。苹果较强调品牌认同和性能稳定性，并非以性价比高争取消费者。经济压力下，消费降级是硬伤。位于台北的中华经济研究院副研究员戴志炎认为，苹果以往在全球市场维持统一定价，避免出现区域性价格差异。但随着中国消费市场竞争白热化，但在中国从汽车到家电行业都开始进入价格战后，苹果的价格策略也不得不调整。然而，频繁降价可能削弱其品牌的高端属性。戴志炎分析 ，iPhone 16在中国卖不动的因素，除了缺乏杀手级的 AI 应用和中国品牌的强大竞争外，更重要的是中国经济放缓，造成消费降级，使得非必要的消费性电子用品支出减少。戴志炎对美国之音说，在中国市场，第一个要活下来，就是你要能够放量，要有规模经济，那第二个就是专做高端市场。我强调是体验，但是消费降级的因素之下，消费者现在思考的，其实消费体验反而推了一步在后面去，反而价格因素会跑到前面来。痴呆症激增，构成重大社会挑战，中国启动国家行动计划应对。美国之音中文网。中国日前启动一项旨在解决快速增长的痴呆症患病率的全国行动计划。当局表示，痴呆症正在成为一个广泛的社会问题，并对老年人及其家人的福祉构成重大挑战。包括国家卫健委在内的15个中国政府部门参与了这项应对老年期痴呆国家行动计划 （2024 至2030年）。据官媒新华社周六报道，该提案概述了到2030年将要实施的7项关键任务和目标。新华社称，随着中国人口老龄化进程的加快和人均预期寿命的延长，老年期痴呆患者数量持续增长，给个人、家庭和社会带来严峻挑战，已成为影响人民健康的重大社会问题。行动计划提出7项主要任务，包括宣传老年期痴呆防控科普知识，开展老年期痴呆筛查与早期干预，提升老年期痴呆规范化诊疗服务水平，增加痴呆老年人照护服务供给，构建老年期痴呆友好的社会环境，强化应对老年期痴呆的科技支撑能力和加强应对老年期痴呆对外交流与合作。根据行动计划，到2030年，痴呆防控科学知识得到基本普及，老年人认知功能筛查全面开展，老年期痴呆风险人群得到早期干预，规范化诊疗机制更加完善，照护服务能力稳步提升。该计划也提出几个主要目标，包括100张床位以上且具备相应服务能力的养老服务机构，痴呆老年人照护专区设置率达50%，痴呆老年人照护人员培训数量累计达1500万人次等。老龄化已成为中国这个世界第2大经济体日益关注的问题，预计到2035年，中国60岁及以上的人口将增加至少40%，达到4亿以上，相当于英国和美国的人口总和。根据中国阿尔茨海默病报告2024，中国现存的痴呆患病人数为1699万例，其中最常见的是阿尔茨海默病类型 Alzheimer's disease， 认知功能逐渐退化的疾病。总体特点为患病率、死亡率略高于全球平均水平。
随着年龄不断上升，女性患病率和死亡率高于男性，女性患病率约为男性的 1.8 倍，女性死亡率是男性的2倍以上。随着人口老龄化进程的加快，以阿尔茨海默病为主的老年痴呆疾病发病人数持续增加，发病率、患病率和死亡率均呈现上升趋势，严重威胁老年人健康和生命质量，给家庭和社会乃至整个医疗保健系统构成了沉重的经济负担。该报告说，中国的痴呆症患者人数占全球总数的近 30%。根据国际阿尔茨海默病协会 ADI 2023年9月公布的世界阿尔茨海默症报告，北美和欧洲在降低痴呆症发病率方面取得进展。过去20年，发病率下降了 25%， 但在中国和日本，患痴呆症的风险一直在增加。根据2022年中国阿尔茨海默病报告 China Alzheimer Report， 阿尔茨海默病在中国的发生率、发病率和死亡率稳步上升，目前已成为城乡居民的第5大死因。世界阿尔茨海默症报告说，预防阿尔茨海默症的方法是采取几十年来公认的健康的生活方式，即摄入富含纤维、未加工食品、蔬菜和水果的饮食，避免摄入过多的肉类和脂肪，进行大量的身体锻炼，睡眠良好且充足，不吸烟、不酗酒，远离感染性疾病，避免参与反复撞击头部的运动。老虎苍蝇越打越多，习近平称腐败是中共面临的最大威胁。美国之音中文网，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星期1月6日表示，腐败是中国共产党面临的最大威胁，因此要坚持有腐必反，有贪必肃。习近平是在北京举行的20届中共中央纪委4次全会上发表的谈话中作出上述表示的。习近平主政10多年以来，为安抚民心和平息民怨，一直高举反贪腐的大旗，既打老虎又拍苍蝇，但是老虎越打越多，苍蝇也总是挥之不去。路透社在报道中指出，贪腐已经蔓延至中国社会的各个阶层，习近平于是再次对全党发出警告，反腐不仅远没有完成任务，而且仍在路上。过去2年里，中国2名前国防部长魏凤和与李尚福先后因严重违纪被开除党籍，而严重违纪常常是腐败的代名词。中共中央军委委员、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海军上将苗华1个多月前也被突然宣布停职检查，使其成为李尚福之后第2位受查处的中共20届中央军委委员。去年因涉嫌贪腐而落马的高层官员还包括中国人民银行副行长范一飞和中石油前董事长王依林。当前反腐败斗争形势仍然严峻复杂，习近平在中纪委会议上表示，腐败存量尚未清除，增量还在持续发生，铲除腐败滋生土壤和条件任务仍然艰巨繁重。中纪委日前为了表示反贪腐成果，同时也是为了强调贪腐问题根深蒂固，曾表示，去年1年光老虎就打了58只，其中47人官职为副部级或以上，包括前农业农村部部长唐仁健和前国家体育总局局长苟仲文。引人注目的是，中石油前董事长王依林是在退休4年之后被查而官宣落马的。腐败是我们党面临的最大威胁，习近平说。美国佐治亚州立大学教授安德鲁·魏德曼 Andrew Weidman 向路透社表示，习近平的反贪腐运动只能继续往前走。我看不出习如何在目前还能向后退缩。路透社援引魏德曼的话说，矢志清理高层腐败10多年后，习发现党政军最高层仍普遍存在腐败。魏德曼认为，习近平在发现官员腐败并将他们解职之后，选拔接替这些官员的继任者圈子中，可能腐败也很盛行。如果习提拔的官员本来就已经腐败，这说明党的内部干部考察机制根本就无效，甚至更严重的情况是机制本身就是腐败的。魏德曼说，中国政府承认反贪腐现在面临一些新的挑战，因为很多时候贪腐的形式与现金贿赂无关。一位商人如果直接给我钱，那我会拒绝。因贪腐罪被判死缓的央行前副行长范一飞曾表示，但是如果他拿出股票或其他资产，不是直接给我，而是给我的家人，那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中国官媒援引范一飞的话说，中国央视在星期天播出的一个节目中，还专门介绍了中国反腐败运动在打老虎之外，拍苍蝇和蚂蚁的内容。与遥远的老虎相比，公众对他们身边发生的贪腐反应更为强烈。北京大学马克思主义学院教授孙来宾在节目中表示，布林肯朝中助力俄罗斯持续驱动侵乌战争。美国之音中文网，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 Antony Blinken 周1月6日表示，朝鲜和中国是能够让俄罗斯继续在乌克兰进行战争的最大的持续驱动力。
并称安全保证需要成为未来结束冲突的谈判的一部分。布林肯在访问韩国期间表示，朝鲜的火炮和弹药供应及部队派遣，以及中国对俄罗斯军事工业基础的支撑，正在为俄罗斯军队提供继续进行2022年2月开始的侵乌战争所需要的支持。他说，朝鲜已经看到了参与冲突的回报，即俄罗斯向朝鲜提供军事装备和为朝鲜军队提供训练。我们相信俄罗斯有意与朝鲜分享太空和卫星技术。布林肯说，拜登政府只剩下2周的时间，而在当选总统唐纳德·特朗普 （Donald Trump） 如何处理战争存在不确定性的情况下，美国一直在加紧向乌克兰提供剩余的授权援助。布林肯周一表示，美国一直在努力确保乌克兰拥有自卫所需的一切，并在未来与俄罗斯的谈判中处于最强的地位。如果在某个时候出现停火，在普京看来，它不会是游戏结束。布林肯说，他的帝国野心仍然存在，他将寻求修整、补装，并最终重新进攻。布林肯表示，有必要建立足够的威慑力，这样他就不会那样做，这样他才能在再次发动任何侵略之前三思而后行。乌克兰军方周一表示，俄罗斯军队连夜部署了128架无人机，针对乌克兰多个地区发动了袭击，其中有79架被击落。乌克兰空军表示，拦截发生在切尔卡瑟 （Cherkasy）、切尔尼戈夫 （Chernihiv）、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 （Dnipropetrovsk）、哈尔科夫 （Kharkiv）、基洛沃格勒 （Kirovorod）、基辅 （Kiev）、尼古拉耶夫 （Mykolaiv）、波尔塔瓦 （Poltava）、苏梅 （Sumy）、文尼察 （Vinnytsia） 和日托米尔 （Zhytomyr） 地区。切尔卡瑟的官员报告说，坠落的无人机碎片对住宅楼和一个粮食仓库造成了破坏。俄罗斯国防部表示，摧毁了12架乌克兰无人机，全部是在俄乌边境沿线地区。别尔哥罗德州 （Belgorod） 州长维亚切斯拉夫·格拉德科夫 （Vyacheslav Gladkov） 表示，袭击造成3人受伤，并损坏了几栋住宅楼。本报道一些内容来自美联社、法新社和路透社。阅文世界2025中国2大风险：经济持续低迷，社会低烈度震荡。美国之音中文网邓宇文。时令进入2025年，人们习惯于对新年做一个展望和预测。对于中国的2025，虽然官方为鼓舞人心表达了一种乐观的预期，就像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在新年贺词里传达的希望。然而，即便是中南海的这位所谓舵手，也不敢用肯定的语言来描述2025年的中国荣景，只能用一种含糊的方式鼓励国人。从来都是在风雨洗礼中成长，在历经考验中壮大，大家要充满信心。2025年的中国是疫后第3年。疫情如果说对世界有一个很大改变，对中国的改变尤其大。这种改变是人的心态的改变。大多数中国人在疫情3年的苦难岁月里，领会到了一个集权政权施加于人的一种极端的统治样式。这种极端统治，过去人们只是在一种想象或者小说和影视作品的描述中看到，但是现在14亿中国人用3年时间亲身被实验了一遍。这让他们心有余悸，从此对中共也对中国只要还在共产党的统治下的未来彻底失去了信心。所以，尽管疫情过后，当局的政策尤其经济政策有相当大的改变，然而人的信心始终鼓不起来。这从走线客的大幅增长，民间资本仍在不断流出中国，可见一斑。2025年大概率还会延续此种人心低迷的状态。中国共产党喜欢以历史的经验和教训为例，强调他特别在乎民心和民意，并时常用古老的民能载舟，亦能覆舟的警语告诫全党和各级官吏。假使当权者真信服这个历史规律，就该明白，当下的人心低迷正是民心和民意的反应，它就像水银泻地般，会无孔不入的在中国社会蔓延开来。当然，2025年也许还不到这种地步，但无疑正向临界点靠近。多数人对2025年中国的期待不那么美好，有2点大家的体会可能更普遍和突出，这就是经济的持续低迷，以及无差别的针对平民的暴力事件和杀官案的上升，或导致在2025年出现低烈度的社会震荡。第一大风险，经济持续低迷。中国经济在2025年的低迷看起来毋庸置疑。连续多年消费一直收缩，房地产投资和销售下降，地方债务不能出清，物价处于通缩状态，经济低迷的风险要延续到2025年。2022年中国的 GDP 增长 3%，2023年增长 5.2%， 去年据官方透露将增长 5% 左右，实现预定目标。准确评估可能是 4.8% 或 4.9%。数据是否有水分暂且不论，但这个增速是要低于上年的。而世界银行预测的2025年中国的 GDP 目标是 4.5%， 即使一些机构乐观的预测也只到 4.8%， 最多和2024年持平。
换言之，2025年的中国经济，哪怕从乐观的角度看，相比2024年也不会好。而许多人所具体感受的非数字统计的2024年经济则非常的糟糕，失业、内卷、减薪、非税收入的大幅增长，对中小企业主的跨区域远洋捕捞，这些现象随处可见，俯拾皆是。虽然人们的真实感受和统计数据的温差不一定就说明数据有严重失真，然而它至少说明一个问题，即真实经济不如统计数据的好。普遍认为，当下中国还处于深度通缩中，经济疲软的态势没有根本改观。最新景气指数也显示了这点。去年10月，当局推出股市房市刺激措施，一度让股市大涨，此后经济有所回稳，景气指数升至50的荣枯线以上，但12月官方和财新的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 PMI 均比前只有回落，官方 PMI 为50.1，比上月下降0.2个百分点，财新 PMI 50.5，比上月下降1个百分点。这说明当局的这波刺激效应只维持了一个较短时间就开始递减。中国经济之所以在疫情后的第3年也无法走出通缩陷阱，外部环境恶化是因素之一，然而根本的是当局的经济决策和政策出了严重偏差。用官方经济学者的话讲，10年前当局出台的供给侧政策转向是个严重决策失误。当局当时过于乐观看待中国的需求，将经济政策的发力点从需求侧转向供给侧，调整经济结构，但这套名为供给侧的改革的发展思路，实际上导致了经济体制重回以产业政策过度干预投资和资源配置的老路，让政府在市场准入、投融资方面及供给端加强了国家战略和产业政策的干预，加剧了资本错配，所以在那些年出现地方政府和平台的债务有增无减，强化了国进民退现象。大量民营中小企业因政府干预遭受经营困难，全要素生产率出现了持续恶化趋势。直到2022年底，当局才重新校正发展思路。然而，中国整体的社会预期，由于过去这些年的政策的剧烈改变以及外部环境的变化，已经转入负面。再想简单的通过政策调整不起作用了，这亦是中国的社会信心到现在仍起不来的根源。2025年对中国经济来说，一个最大的变数和不利因素将会是即将上任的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 Donald Trump 的关税制裁。据一家香港智库新近发布的报告，美欧等发达经济体针对中国新3样的贸易限制将全面升级，从关税壁垒扩展至技术标准、补贴调查和市场准入等多个维度。另外，中国可能出台的大规模刺激政策，其边际效应或因居民收入尚未企稳而逐渐递减。同时，美国降息周期被迫放缓，也将削弱中国刺激政策的宽松空间，增加资本流出压力。可见，2025年中国经济的持续放缓，不但对中国，也很可能对世界构成一大风险挑战。第二大风险，社会出现低烈度震荡。与经济持续低迷相连的是，中国社会可能出现的低烈度震荡。中国的社会转型一直在推进，虽然过程缓慢，并时有反复，但当局无法阻止这种转型。现在经济的经年萧条，民众生活的困苦，极大打击人们信心。尽管当局加强了对社会的管控和维稳，并一再对民众进行信心喊话，但社会焦虑情绪还是有增无减，人们对未来的变革期待更强烈。然而，在当局不允许民众游行示威，人们不能通过街头抗议表达政治不满，也不能在社交媒体上尽情发泄对自由受限、社会不公和贫富分化加剧的愤怒情绪下，很多人，尤其是那些对改善自身处境绝望的人，开始选择以一种独狼式的暴力攻击方式指向同自己遭遇毫无关联的，甚至同为弱势者或比自己力量更弱势的无辜个体，以报复社会，报复这个政权。人们看到，去年中国社会发生了多起无差别的报复事件，尤其在11月初前后，连续出现几起开车撞人致死伤案。最恶劣的是，发生于珠海市体育中心的驾车撞人事件，凶犯驾车冲上正在锻炼的人群，造成35死、43伤的惨剧。此次驾车撞人死亡事件正值2年一次的珠海航展开幕前夕，显然，凶犯是有意选在这个国内外舆论关注的时间点，来吸引人们对他这次报复社会的注意。根据法院的审判公告，凶犯乃因婚姻破裂、生活失意且不满离婚财产分割结果，遂决意通过驾车冲撞人群方式发泄私愤。法院的通报是否隐瞒了凶犯在财产分割过程中诉诸公权救济而不得的情节，不得而知，但足以说明，在一个戾气的社会环境中，当一个人遭受或自以为遭受了某种不公的对待，而无法寻求救济时，是有可能采取此种无差别的杀人来发泄其怒火的。所以，此类事件中，关键是社会的戾气如何养成。2024年的中国暴力杀人事件，除了针对国人，也有针对在华外国人，甚至在华就读的学生。
假如这不是有意的，而属于误杀，那随着中国单方免签政策的扩大，越来越多的外国人来华旅游，未来是否会有更多的外国人被错误的受到这种暴力攻击？假如这是有意的，那只有一个解释，即凶犯是要通过制造这种攻杀外国人的方式，引起舆论对他行为的关注。无论那种动机，中国对外国人而言都不再是安全之地。在2024年，针对平民的无差别暴力杀人事件增多的同时，另一形式的暴力杀官事件也同时成为社会现象。后者去年也发生多起，在这些杀官案中，被杀的对象多为基层官员，包括警察。这从一个侧面反映中国社会的官民矛盾和干群关系趋于激烈。虽然这有经济大环境不好的影响因素，然而当局对社会治理的不善恐怕是更重要的。尽管当局对官员的政治整肃一直在强化，并且有高科技大数据对治理的加持，还有所谓创新的枫桥经验，但都并未改善基层社会治理的手法和手段，导致干群关系随着经济形势的不好，其紧张态势也在加剧。本质上，无论是对平民还是对官员，这种暴力杀人案的增多，反映了社会边缘群体对经济恶化、不平等加剧和社会治理失败的一种仇恨情绪的集中释放。对中国当局而言，虽然它还有强大的力量去维稳、扼杀社会成规模的反抗，然而由于此类事件具有感染性和模仿效应，要杜绝几乎是不可能的。如果暴力杀人杀官在2025年继续发酵，现在看很有这种可能，不排除由此引发某种低烈度的社会震荡，构成2025的又一个风险源。美国之音特约评论员曾在中国做过记者，现居美国。作者本人这样介绍自己说，曾经在体制的边缘，因而更能洞察所谓新时代的荒谬。布林肯访问首尔，表示对韩国民主体制深具信心。美国之音中文网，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 （Antony Blinken） 星期1月6日在首尔表示，尽管韩国的政治动荡仍在持续，美国对韩国的民主体制深具信心。韩国总统尹锡悦因12月3日晚试图实施一次短命的戒严，于12月14日遭到韩国国会弹劾。代行总统职务的国务总理韩德洙因为拒绝任命对审理尹锡悦弹劾案至关重要的宪法法院法官，又于12月27日遭到反对党共同民主党主导的韩国国会的弹劾。目前代理总统职务的是韩国副总理兼企划财政部长崔相姆。首尔西部地方法院12月31日以涉嫌发动内乱和滥用职权为由，对尹锡悦发布逮捕令，并对总统官邸发布搜查令。韩国高级公职人员犯罪调查处公调处人员12月31日早晨乘车前往总统官邸，开始执行逮捕和搜查令，但是在与总统府警卫处人员对峙5个多小时后宣布暂停执行逮捕令。逮捕令将于当地时间星期一午夜期满失效，但是公调处在一项声明中表示，将向法院提出将逮捕令有效期延长的申请。尹锡悦颁布流产戒严令之后，曾十分罕见地遭到美方官员的指责。美国副国务卿科尔特·坎贝尔 （Kurt Campbell） 就表示，尹锡悦的行动属于严重误判。布林肯星期一在会晤了韩国外长赵对列之后举行的记者会上表示，美国曾经向首尔就尹锡悦颁布戒严令过程中的一些做法表达过严重关切，但是那之后的一系列行动却反映了韩国模式民主成功的故事，民主相当强盛。我们看到的反应，而且我们期待继续会看到的反应是和平的，并且完全符合宪法和法治。布林肯在记者会上说。根据韩国先驱报的报道，布林肯在首尔除了与赵对列举行会谈外，还会晤了韩国目前的代总统崔相姆以及韩国国会议长宇元直。尹锡悦12月14日遭到韩国国会弹劾之后，他的总统职权已经被暂停。目前韩国宪法法院正在审理这一弹劾案，以便确定是要将尹锡悦罢免，还是恢复他的总统职权。负责调查尹锡悦叛乱罪嫌的韩国公调处星期一发表声明称，已于星期天晚向韩国警察厅调查本部发送了对尹锡悦逮捕令执行的全权委托公文。路透社报道说，警方一位官员在一场记者会上透露，目前对逮捕另一交问题存在法律争议，而警方将与公调处讨论这一问题。韩联社援引一位警方官员的话说，逮捕令现在将在警方联合调查小组和公调处共同授权下执行。尹锡悦的律师坚持认为，调查高级公职人员贪腐行为的公调处依据韩国法律根本无权调查任何与叛乱罪相关的案子。尹锡悦的法律顾问和长期密友石东铉 （Sok Dong-hae Ian） 星期一表示，公调处向警方移交逮捕令的执行权，就是有效承认其调查和逮捕令都属违法。韩国历史上从未出现过逮捕一位在任总统的企图，而公调处的行动也加剧了韩国民众中支持和反对罢免尹锡悦两派的对峙和对立。尹锡悦的支持者模仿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 （Donald Trump）
支持者2020年大选过后的口号，高举着停止偷窃的标语牌，参加反对弹劾与罢免的大会，而支持弹劾尹锡悦和实施逮捕的民众也举行了自己的抗议示威活动。思想先驱报，成为有洞察力的人。华尔街电视特别节目，纽约时间每天早上8点，李奇博士主持。和平评点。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